百花园体验。这期没有游戏声音，绝对不是因为我忘记开游戏声音了，应该是游戏 bug 之类的，所以整段配乐烂活吧。这期属于是音乐大会了。即使有天开过唱，谁又要唱？他不可到现场，仍然仿似白活一场。不恋爱教我怎样唱？几多爱歌给我唱，还是勉强？台前如何发亮？难及给最爱在耳边大声温柔地唱。经典小剧场。其实心里最大理想，跟他归家，为他唱。真想不到当初我们也讨厌吃苦瓜，今天竟吃得出那睿智越来越记挂。开始是挨一些苦，栽种绝处的花，幸得艰辛的引路甜蜜不似太寡。在月落雨后，你仍在的角落，小石头弟弟，如果你能在我的左右，我定能让天空的星光全部陨落。算了，放歌真的太尬了。这里我真不知道去哪玩好了，随便挑几个幸运观众吧。整首洋文歌吧。不错，还棒。我实在不知道去哪玩了，还是堵门去吧。我超刚落地就看见一位靓仔。靓仔要嘎了。靓仔嘎了。我超，靓仔回来了。靓仔，我来这里只办三件事。此时靓仔在嘎嘎来做，哈哈哈。关于我把西西认成君君，并疯狂揍他这件事，括弧都怪他俩一个头上，再括弧我与君君没有恩怨，纯饮战不路人。接下来就是沉浸式屠杀了。此时可以看见一位靓仔从人群中走出来。
样才跑了。此时一位靓仔落荒而逃，然后靓仔看到我来了就回来了，我超靓仔瞬移了，那岂不是把这些人头都让给我了吗？我超痛，太痛了。拿下拿下。关于八荒至尊拿天下至尊那点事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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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笑得好鬼畜。拜拜。